在高高的群山之中，藏着一个静谧的小村庄。这里四季如画，山泉丛丛，野花处处，空气里总是飘着青草和泥土的清香。在村庄东边的小坡上，住着一位有着长长胡须、温和眼神的山羊爷爷啊。他穿着一身朴素的长袍，鼻梁上常常架着一副小圆眼镜。他是村里有名的草药师山羊爷爷啊，拥有一家自己的小草药铺。这间铺子不大，却整齐而温暖，药架一格一格地排列着，屋内总是充满各式草药的味道。无论谁生病了、不舒服，还是需要点治愈身心的小帮助，大家都会到这里来找山羊爷爷啊。这一天，山羊爷爷和往常一样，在后院处理着一堆刚采收的树豆。他正整理着采收的树豆，把一颗颗圆滚滚的豆子倒进竹篮里。就在这时，他听见门外传来微弱的哭声。爷爷惊讶地放下手中的工作，顺着声音走出铺子。只见门边有一个破旧的小竹篮子，竹篮子里面躺着一只小幼猫。小猫睁着水汪汪的大眼睛，额头还有几道灰色的可爱斑纹，看起来既可爱又讨人欢喜。山羊爷爷温柔地把小猫抱起来，用草药布裹好，轻轻安抚它。当时爷爷正忙着处理树豆，看着这个刚被拾起的小生命，他笑着说：孩子，你就叫豆豆吧，树豆的豆。豆豆从此待在了山羊爷爷的小草药铺。豆豆是一只年幼的公猫，身形圆圆小小，走起路来总是摇摇晃晃。它是村里最年轻的居民。在山羊爷爷的照顾下，豆豆渐渐适应了新的生活。每一天，草药铺都散发着药草的香气和木头的温暖。墙上挂满了刚采的药材，窗边晒着各种花草。山羊爷爷常常用慈爱的目光看着豆豆，温柔地教他草药铺里各式不同的草药。每天清晨，山羊爷爷会把他从被窝里叫起来，说：豆豆，太阳出来咯，今天我们有好多事情要做呢。第一件学习的事就是磨草药。山羊爷爷会带着豆豆坐到石磨前，抓一把干燥的药材倒进磨盘。豆豆的爪子还很小，每次推石磨时都必须用尽全身的力气，他常常累得气喘吁吁。山羊爷爷就在一旁鼓励：慢慢来，不要急，我们草药师最重要的就是耐心和细心。一开始，豆豆对草药完全外行，在他眼里，草药都长得差不多，所以为了好好分辨不同的草药，在杵磨的过程中，他会停下来，仔细闻闻每种草药不同的味道。草药经过磨碎后，会散发特殊的香气，这时候最能闻出各种草药的不同。豆豆就是借由味道，记住不同草药的特性的。磨好草药之后，就是分类草药，这是一门需要细心的工作。山羊爷爷一边示范，一边细心解释：这是薄荷，摸起来清凉；这是枸杞，红红的像小灯笼；这是决明子，黑亮亮的像小宝石。豆豆用它敏锐的猫鼻子以及小猫爪触摸草药，一一记下药材的气味和触感。分类的时候，他总会把所有药材都分好。山羊爷爷看到他的努力，总会摸摸他的头：很好，豆豆，你很有潜力。有时候，山羊爷爷会让豆豆把草药拿到后院子里晒干，这是草药制作的关键一步。豆豆把药材一片片铺在竹筛上，小心地晒在阳光下，阳光把药草的气味烘得更浓。山羊爷爷叮嘱：豆豆，晒干的药草才能长久保存，这是草药师的基本功。
村里的邻居们时常来草药铺。有一天，猪妈妈带着小猪宝来拿退烧草药，山羊爷爷刚好外出不在，但山羊爷爷出门前有吩咐过豆豆，猪妈妈的药已经打包好，放在柜子里。豆豆把打包好的草药拿出来给猪妈妈，猪妈妈笑着摸摸他的头，真能干的豆豆，山羊爷爷教得真好。有时候豆豆还要帮忙把草药送到村民家里。豆豆背着药包，穿过田野小路，经过池塘边和菜园旁，路上会遇到村里的牛伯伯、狗叔叔和其他动物。大家见到豆豆都会说：“小豆豆加油，你会成为最棒的草药师。”豆豆虽然害羞，但每次完成任务都觉得特别有成就感。夜深了，村庄静悄悄，草药铺里，山羊爷爷已经轻声哼着歌。豆豆窝在小被窝里，望着窗外的月光。梦里，他看见自己和爷爷在一起，磨着草药，晒着药草，还有好多好多新的动物朋友，大家都在温暖的山村里幸福地生活着。豆豆将来会是山村里的小草药师，这个小村庄里多了一份温柔的陪伴与希望。